我自从来到世上，便遭受冷眼。好不容易能遇到龙儿，却又为世人所不容。他们都在说“过而能改，善莫大焉”，到底什么是对，什么是错？这16年我都没有想明白。不过现在我不用想了。 因为我马上就要见到你了。天涯明月。 什么换你笑？我拿什么换你笑？